本章预计字数2000字。机场大厅人来人往，林惠美拖着那卡用了10年的老行李箱，站在航空公司柜台前，耳朵里还嗡嗡响着婆婆刚才那句话：“妈，你刚刚说什么？我没听清楚。”婆婆陈林月娥拄着拐杖，声音倒是中气十足：“我说啊，这趟蜜月让心怡跟着去了，人家年轻又能干，照顾志远比我还细腻，你粗手粗脚的，我不放心。”惠美转头看向站在一旁的江心怡，这女人一身碎花洋装，脸上挂着恰到好处的笑容，手边还拖着一咖名牌行李箱。太太，不好意思麻烦你了。江心怡微微欠身，语气恭敬的像是跟佛祖请安。董事长血压高，医生说要多注意饮食，我想说跟着去能帮点忙。陈志远站得老远，手里拿着护照，眼睛却粘在心怡脸上。他清了清喉咙：“惠美，就这样吧。心怡做事仔细，有他在，我们比较方便。”惠美看着眼前3个人，一个鼻孔出气。便利商店的咖啡机嗡嗡响，她忽然想起30年前陈志远追她的时候，连买杯珍珠奶茶都要排队排半小时，还说那是他一生排过最值得的队。30年后，她想喝杯水，这男人连杯盖都懒得帮她打开。好啊，惠美笑了，笑得淡淡的，像是庙口阿嬷看到孙子打翻菜汤那种笑。认了，但莫真的往心里去。心怡照顾人这方面确实比我厉害。惠美说：“我种的9层塔都被我种死好几盆，哪像心怡这么细心。”陈林月娥满意的点点头：“你知道就好。”陈志远松了口气，难得对惠美投来一个算你识相的眼神。飞机上，惠美一个人坐在靠窗的位子，陈志远和江心怡坐在前面好几排，头靠得很近，不知道在讲什么。惠美从随身包包里摸出一颗陈皮梅，慢慢含进嘴里，酸酸甜甜的，像极了这30年。她耳边还留着上礼拜偷偷去找律师时，律师说的那句话：“惠美姐，这份文件一旦启动，就没有回头路了。”她当时怎么回答的？哦，对了，她说：“回头路，我这30年走的哪一条不是回头路？”飞机穿过云层，窗外的阳光刺眼的让人想流泪。惠美闭上眼睛，脑海里浮现的是后院那盆辣椒，去年她种的。陈志远嫌碍眼，说种那什么东西又不能吃又不能看，她没理他，每天浇水，每天看。有一天，辣椒突然红了，红得像是要滴出血来。她摘了一颗，切碎，拌进陈志远爱吃的卤肉里。那天晚上，陈志远辣得直灌水，大骂他：“你是不是故意要害我？”他静静回了一句：“你不是说不能吃吗？怎么吃了这么多？”机上广播响起，说是即将降落。惠美睁开眼睛，拿出手机，荧幕上一封电子邮件静静躺着。寄件人：王律师。主旨：文件已备妥。内容只有1行字：惠美姐，万事俱备，只等您落地。惠美看着那行字，嘴角弯了弯。她把陈皮梅的紫土在卫生纸上包好，放进座位前的清洁袋里。这些年她学会了，有些东西不能乱丢，得好好收着。就像那些证据，手机里的对话截图、录音档、银行汇款记录，还有那份：各位旅客，我们即将降落在巴厘岛机场，当地时间下午2点30分，气温。惠美关掉荧幕，转头看向窗外的碧海蓝天。巴厘岛蜜月旅行。30年前他们结婚的时候，陈志远说没钱，蜜月就算了。现在他有钱了，蜜月却要带别的女人来。也好，反正这趟旅行他也不是来度蜜月的。飞机落地那一刻，
轮胎摩擦跑道的声音闷闷的，像是什么东西终于被碾碎了。惠美站起来，拎着自己的随身包包，排在队伍里慢慢前进。陈志远早就拉着江心怡挤到前面去了，连头都没回。惠美不急，她慢慢走，慢慢呼吸，感觉脚底踩在机场地毯上，每一步都实实在在的。手机忽然震动起来，不是她的手机，是陈志远的。惠美隔着人群看到陈志远拿起手机，脸色一变。什么？律师？什么律师？他的声音突然拔高，旁边几个旅客都转头看他。江心怡站在旁边，脸色也变了，伸手想去拿那只手机，被陈志远一掌拍开。你说什么？有人提告？谁？谁敢告我？惠美站在人群里，静静看着这一幕。她想起律师说的话，他要签的这份文件会让他失去所有。所有什么呢？公司股份？房子？还是他这辈子最在乎的面子？惠美不确定，但她确定的是，从今天开始，这个男人再也没有办法用那副高高在上的嘴脸对她说你不懂。因为这30年来，她都在装不懂。装不懂她在外面有女人，装不懂婆婆把她当外人，装不懂这个家早就不是她的家。现在她不装了。陈志远挂掉电话，脸色铁青，转头正好对上惠美的目光。惠美，你是不是？惠美微微一笑，打断他的话。志远，怎么了？谁打电话来？他。语气温柔，眼神清澈，像30年来的每一天一样。陈志远愣住，话卡在喉咙里。江心怡凑过来，声音带着娇嗔：董事长，怎么回事啊？谁要告你？惠美看着他们两个站在一起，忽然觉得有点好笑。一个是自以为掌握一切的男人，一个是自以为能取代他的女人。他们都忘了，这个世界是圆的，你种什么因，就得什么果。走吧。惠美拖着行李箱，率先往出境大厅走去。不是要度蜜月吗？难得来了，好好玩。她走在前头，背挺得直直的，行李很重，但脚步很轻。因为她知道，这趟旅行的目的地不是巴厘岛，而是她等了30年的自由。大厅外，巴厘岛的热风迎面扑来，带着鸡蛋花的香气。惠美深深吸了一口气，手机又震动了一下，这次是她的。一封来自王律师的简讯。惠美姐，文件已经寄到陈志远的信箱了，他签不签，现在由不得他。惠美删掉简讯，像删掉这30年来所有的委屈。她回头看了一眼跟在后面的陈志远和江心怡，轻轻吐出3个字：真好呢。这趟蜜月才正要开始。巴厘岛的阳光毒辣得像婆婆那张嘴。惠美站在饭店大厅，冷气吹得她手臂起鸡皮疙瘩。陈志远从进门就没讲话，脸色比海关官员还难看。江心怡倒是机灵，一进大厅就抢着去办入住，高跟鞋扣扣扣，像在宣示主权。董事长，我帮您安排最好的 villa， 有私人泳池那种。他回头对惠美笑了笑：惠美姐，你不会游泳，我帮你安排普通客房就好哦。惠美点点头：是哦，好啊。普通客房。她想起30年前嫁进陈家，婆婆也是这样说的：惠美啊，你不用管公司的事，顾好家里就好。不用管公司，不用管钱，不用管丈夫在外面做什么，她的位置一直都是普通客房。陈志远忽然转头看她，眼神像在看一个嫌疑犯。惠美，你是不是有事情瞒着我？惠美眨眨眼，语气温柔：瞒你什么？我连你带秘书来蜜月都不知道了，还能瞒你什么？这句话戳得陈志远呼吸一滞。江心怡拿着房卡走过来，察觉气氛不对，
立刻拉着陈志远的手臂：“董事长，走吧，乐区在那边。”陈志远甩开他的手，声音压低：“你先去，我有话跟惠美说。”江心怡愣住，脸上闪过一丝不悦，但很快又挂上微笑：“好，那我先去放行李。”他转身离开前，看了惠美一眼，那眼神像在看一个绊脚石。大厅里只剩下2个人。陈志远深吸一口气，从口袋掏出手机：“律师说，有人检举我掏空公司资产，还附上这几年的内账。”惠美看着他，没说话。这些账只有家里人知道。陈志远的声音发颤：“是不是你？”惠美轻轻笑了：“志远，你记不记得你上次跟我说公司的事是什么时候？”陈志远愣住：“是12年前。”惠美自己回答：“那天你要我签一份文件，我问你是什么，你说我不懂，叫我签就对了。”他顿了读，语气还是那么轻：“从那天起，我什么都不懂了。”陈志远的脸色从铁青变成惨白，他张嘴想说什么，手机又响了。这次是 email 提示音，他低头一看，是律师寄来的正式函件，主旨写着：“限期3日内回复，否则进行送检调。”3日，陈志远的手在发抖。惠美看着他，忽然想起30年前，他去他家提亲那天，也是这样发抖。那时候是紧张，现在是害怕。惠美，陈志远的声音变得软弱：“你要帮我。”惠美歪着头看他：“帮你什么？”“帮我跟律师说，这是误会。”“什么误会？”“账的事情，还有心仪。”惠美打断他：“心仪怎么了？”陈志远说不出口。惠美微微一笑：“志远，你不是说他更会照顾人吗？那就让他照顾啊。”他拉起行李箱，往电梯走去，背影挺得笔直。行李箱的轮子在地板上发出规律的声音，像某种倒数计时。陈志远站在原地，第一次觉得这个他看了30年的女人，他根本不认识。电梯门关上前，惠美回头，轻声说了一句：“对了，那封 email 3天内要回哦。”电梯门合上，陈志远的手机又震动了。这次是江心怡传来的讯息：“董事长，乐好漂亮，快点来吗？”他盯着那行字，第一次觉得这个声音让他发毛。而另一头，惠美走进客房，放下行李，走到阳台。巴厘岛的夕阳正在下沉，天空被染成一片橘红。他拿出手机，拨出那通早已存好的号码：“王律师，他收到了。”电话那头传来平稳的声音：“惠美姐，第2部要启动了吗？”惠美看着远方，轻轻吐出2个字：“启动。”本章预计字数2000字。陈志远那天晚上没有去 villa， 他一个人坐在饭店大厅的酒吧，喝到凌晨2点。手机里有10几通江心怡的未接来电，最后一封讯息写着：“董事长，你是不是不爱我了？”他盯着那行字，忽然觉得荒谬。58岁的人了，还有人在问爱不爱。惠美30年前也问过，那时候他怎么回答的？他想不起来了。隔天一早，江心怡冲进饭店餐厅，她穿着一件低胸的洋装，脸色很难看。“董事长，你昨天为什么不来？”陈志远低头吃着粥，莫说话。“我一个人在 villa 等到半夜，你知不知道我有多害怕？”心怡，陈志远放下筷子：“公司出了点事。”“什么事？”“账务的问题，有人检举。”江心怡愣住：“谁检举？还在查？是不是惠美姐？”江心怡脱口而出。陈志远抬头看他，那眼神让江心怡不自觉后退一步。“你不要这样看我。”他的声音变得很委屈：“我只是关心你。”陈志远没有回答。他忽然想起惠美说的那句话：“你不是说他更会照顾人吗？”
那就让她照顾啊。照顾？这个女人从头到尾只会撒娇、抱怨、要东西。公司账务出事的时候，她在自拍；律师发函的时候，她在抱怨太大会怕。她需要一个能商量对策的人，而她只会问你是不是不爱我了。董事长江心怡坐到旁边，账务的事要不要我帮忙？陈志远看着他，你忘了吗？我是学会计的。江心怡笑着说，只要你把账给我，我可以帮你整理。陈志远的眼神变了，30年的商场经验告诉他这句话有问题。不用了，他说，律师会处理。可是，我说不用了。他的声音忽然变得很冷。江心怡愣住，这是他第一次在这个男人脸上看到怀疑的表情。同一时间，惠美正坐在饭店泳池边，她穿着一件素色的连身裙，戴着草帽，手里拿着一杯冰柠檬水。王律师的讯息传来，惠美姐，第2步已启动。银行那边冻结了他2个账户。惠美微微一笑，喝了一口柠檬水，酸酸甜甜的，很刚好。手机又传来一封讯息，是陈志远。惠美，我们谈谈。他回了一个字，好。中午12点，陈志远来到惠美的客房。他看起来很憔悴，眼睛布满血丝。惠美坐在阳台的藤椅上，指了指对面的椅子，坐。陈志远坐下，沉默了很久。惠美，我们结婚几年了？30年。30年，陈志远重复了一次。你有没有怨过我？惠美看着他，年轻的时候有，后来就没了。为什么？因为怨也没用。惠美说，你在忙公司，忙应酬，忙照顾妈妈，忙照顾秘书，但就是没空照顾我。陈志远低下头，我不是没有试过。惠美的语气很平静，你记得吗？有一年结婚纪念日，我煮了一桌菜等你回来。那天你带心怡去台中出差，菜凉了，我收进冰箱，隔天热一热自己吃。陈志远的手在发抖。惠美，那些账的事情，你去问你的秘书啊。惠美轻轻打断他，什么意思？他不是学会计的吗？惠美看着他，你不是说他更能干，更会照顾人吗？惠美，30年了。惠美的声音第一次有了情绪。你什么都交给他，钱交给他管，行程交给他排，连我们的蜜月都要带着他。他站起身，走到阳台边。我只是想知道，他回头看他，在你心里，我到底是什么？陈志远说不出话。惠美从桌上拿起一份文件夹，递给他。这是离婚协议书。陈志远的手僵在半空中。你签了。惠美说，账务的事就会消失。什么意思？那些检举资料只是备案。惠美看着他，你签字，我就不送出去。陈志远的脑袋轰的一声炸开。是你？惠美没有否认。这30年，你以为我不知道账有问题吗？他笑了，我只是不想懂。惠美，你记得12年前那张文件吗？你叫我签的那张。陈志远的脸瞬间惨白。我后来拿去问律师了。惠美说，那张文件是你把我们共同持有的房子拿去抵押的同意书。抵押来的钱，你拿去买心怡现在开的那台车。阳台的风吹来，很热，但陈志远觉得全身发冷。惠美，我可以解释。不用解释。惠美打断他，这些年我什么都知道了。他从文件夹底部抽出一张照片，是蜜月第1天，陈志远和江心怡站在沙滩上，手牵着手的照片。你觉得这张照片加上那些账，惠美轻轻说，送到检调单位，你要关几年？陈志远的手机在这时候响了，是江心怡。惠美看了一眼荧幕，接啊，让他听听。陈志远没有接。惠美，他的声音在发抖。
我们一定要走到这一步吗？这一步是你逼我走的。惠美说，从你在机场说心仪也要去那一刻，你就选好了。他重新坐下，语气恢复平静。志远，我不是要报复你，我只是不想再当摆设了。那天下午，陈志远签了离婚协议书。2个小时后，江心怡收到一封 email， 是公司的解聘通知书。他发疯似的打给陈志远，但电话那头只有语音信箱。他冲去饭店柜台，想要找惠美理论，但惠美已经退房了。3天后，惠美回到台湾。他走进那间住了30年的房子，开始收拾东西。客厅的电视柜上还摆着陈志远和江心怡的合照。他拿起来看了一眼，然后放进垃圾桶。1个月后，银行账户解冻，陈志远的公司保住了，但江心怡走了，婆婆气到住院，而惠美再也没有回来过。没有人知道，惠美其实没有把检举资料送出去，她只是让王律师备好档案，等在那里。因为她知道，陈志远最怕的从来不是坐牢，是失去一切。半年后，有人在台南的狱警看到惠美，她买了一块小小的果园，种芒果，种辣椒。每天清晨，她穿着雨鞋，拿着水管，在园子里走来走去。邻居问她：“惠美姐，你一个人住在这里，会不会无聊？”她笑了笑，拿起一颗刚摘下来的爱文芒果。怎么会无聊？这颗芒果比30年的婚姻还甜。她咬了一口，汁水流下来，很甜，很甜，就像她50岁之后终于拿回来的人生一样。全书完。